啥描述啊？就打呼打。挺亮的。咋走？我的天呐，这啥呀？咋还湿了？快起来吧，别捂被窝子了。太冷，我给你。写住你了，我自己说。太冷，我跟你说个秘密，梦里厕所千万不能下。要怕？洗干净点啊！告诉你，就怨你太冷，打呼噜打呼噜呗，还在吹口哨，谁能受得了啊？能受得了啊？什么玩意儿？我打呼了，我吹口哨了吗？我睡着了。还有你的手啊！昨天我让你小树留了结，只要你没打下我，给你找厕所。该我啥事儿啊？有的我做梦都给你找厕所，一呼我就起来了。太有理了你。我就纳闷，我看梦里什么都会假，又尿尿会走的，又尿尿会走的。